祝福大家平安。阿罗哈。我今日跟姊妹知影，老师顶礼拜去参加去到伫美国夏威夷的一个短宣，一个福音团，去到伫遐演习，来伫遐宣告。咱知影即句话是夏威夷的人因咧打招呼的方式，咱即个阵咱嘛甲即句话即句话是一种欢迎，是一种祝福的一句话你甲你边的人讲阿罗哈。咱敢知影因当地的人讲我爱你，要怎讲？我爱你，要怎讲？我爱你嘛是阿罗哈。毋过中迄个罗爱弹长音，阿罗哈，你有偌爱迄个人，你中迄个音就弹长音。伫即个去到遐有真侪感动甲学习。第一个我读书以后呢，有机会当甲大家分享我的感动。其中一个是我感觉上界感动的就是热情，热情。咱的生命的火爱时常挑战咱家己。拄来回应拄则咱的马利亚圣歌队的所吟唱的首诗歌共款。其实咱的人生咱也是拢爱感谢，咱真正也是拢爱感谢。歌词拄有讲天无常常啦，对不对？今仔有落雨对不对？路边嘛有气气啦。毋过要紧的是在于你面对环境的能力。你环境占你生命一部分，只有90%，有90%是你回应环境互你的能力。所以我伫迄当地人看因，遐人拢足快乐的，拢足快乐的。因有也快乐，无也快乐，真正是拢因的生命，就是讲用因迄种的生命来回应上帝的恩典，真正印证圣经的话啊，甲咱讲。日子如何，咱的快乐也要安尼，阿妹。来，咱讲一解，日子如何，快乐嘛要安尼。所以咱基督徒咱享受咱领受上帝所享受互咱的快乐，伊的生命咱就是爱伫你的生命中间，爱甲伊展现，爱甲伊绽放出来。咱无论你受着上帝呼召。你做啥物款的代志，你拢爱全力以赴，你拢爱专心专力、专意来做好你应该爱做的代志。迄就是一个生命咱的展现。若是咱无法度展现你的生命，那表示你破病啊，你需要去看医生啊。所以咱的生命真正是爱活出伊的热情，甲活发出来。咱的教会对旧年开始，咱就开始举办要来领受。韩国有一套牧养的系统，叫做双翼的这个系统。对即礼拜开始，牧师就要甲对即套系统的理论来将做处理的信息，来甲大家做伙来分享什么是双翼。什么是双翼咧？简单来讲就是即个图。简单来讲就是即个图。即个图就是简单来讲就是你去报道。去报道，甲遐修行的果子，甲伊引传入来教会了后，你搁甲伊栽培，甲伊栽培，到尾啊，搁连铺掉伊诚做领袖，最后伊会当来诚做一个生产者，伊诚做一个生产者，就是你栽培伊诚做文道，然后最后伊会当搁诚做一个领袖，搁透过伊去栽培文道。这就是双翼的这个系统的一个循环，所以感谢上帝，咱就要看到台湾有真侪做双翼的这个教会，因拢得到大复兴。咱也希望咱会当搭上这个复兴的浪潮，咱希望咱会当来跟着伫这个福音的脚步。大先，牧师伫说双翼的信息的第一讲，我想要来帮助咱大家来了解什么是教会。其实教会的这个描述，咱大家拢知影。你可能是来想讲教会这我知影教会什么是教会，我自细汉就是教会大汉，教会对我来讲，我足了解伊的。安尼牧师搁要甲你问一解，啥物是教会？教会甲礼拜堂有啥无共？咱大先要来讲教会，牧师先来先帮助咱来厘清一寡观念，
就是教会是啥物？咱大心来讲，教会毋是啥物？教会毋是啥物？教会毋是啥物？第一项，教会毋是建筑物。教会毋是有一个插十字架的所在，教会嘛毋是一个俱乐部。咱大先来看第一项，教会毋是一个建筑物。简单来讲，教会甲礼拜堂是无共款的。教会甲礼拜堂是无共款的。伫过去，你毋知你敢捌听过？捌有电影院，还是讲东球景，还是讲大楼，因教会互教会买来了后，诚做礼拜堂的，你敢捌听过？捌吼，其实即种的例足济，甚至咱教会咱嘛以前足久以前，我听讲有拍算，要咱头前迄种补习班，还是咱边仔即种大楼，有迄个拍算，一直足久以前，有即种的拍算。做一个教会嘛是共款，因为是买人现成起好的大楼来变成做教会。毋过教会毋是安尼，教会毋是敢若独是一个做礼拜尔。毋过当咱若听着这个所在原本毋是教会，到尾变成做礼拜堂的时阵，咱听到这个消息，咱拢会感觉真欢喜。咱会认为讲，感谢主，福音传到伫迄个所在，迄个所在圣化，成做礼拜堂。咱献上感谢。就像我印象足深的伫咱永康有一间人民病院，对面有一间西安堂。西安堂迄是伫地下室的所在。原本我印象足深的，印象深的，迄个所在原本是动球间。到尾西安堂来买来了后，来变成做一间的教会。所以咱听到这，咱的心内真欢喜，讲哇，主的关联来修复迄个所在。佮有时咱嘛会听到一寡国外的消息，互咱感觉真无彩。这就是伊变成做礼拜堂。咱嘛会听到国外一寡消息真无彩，就是讲原本是礼拜堂的，后来因为人数减少，教会袂互别人来当做观光地区，甚至嘛有当做回教的聚会所的所在。当然，咱来听这个消息，咱的心很情感，特别是咱的面子挂不下，咱会感觉讲，教会较会变成做安尼。所以真明显，就是要甲咱讲，教会毋是礼拜堂，礼拜堂也无完全代表教会，伊只是用来做礼拜的场地尔。第二，教会毋是插有十字架的所在，就是教会。咱常常感觉讲，教会就应该爱踩十字架，就应该顶面爱有十字架，亲像咱教会顶面一直足大支的十字架共款。咱有当时若要甲报路，报讲倒位有教会，咱会甲伊讲，你着头前迄个所在你看有一间建筑物顶面有插十字架，迄就是教会啊。咱会因为方便，就讲迄个所在有插十字架，就是教会。毋过咱知影十字架是啥物记号？伫耶稣的时代，十字架是一个真可怕，是一个真残忍的刑具，是迄个受判死刑的人，伊爱放伊到伫顶面，甲伊钉，而且互伊血慢慢流打了后，甲伊钉伫到死的一个死刑。迄通常是用伫足侪大恶极的这犯人的中间。迄是一个足残忍的一个刑具。那个到尾感谢主，咱看到主耶稣基督，伊亲自担当咱的罪，钉伫顶面，为着咱的罪死伫十字架顶，来转化十字架这个记号的标志对咱的印象。所以对耶稣死了后，十字架变成做救赎的文典，就甲人对伊的行形完全改变。十字架对可怕的记号变成做疼甲宽容的象征。现在人嘛真爱用十字架来当做砖塔。我相信咱在座有真侪人有咧挂十字架的项链，还是讲迄个耳钩，这十字架会变成做你的一个砖塔。不过因为最近安尼，这个世代流行文化的关系。
你来看到一个十字架来真做遮宗派人，伊无一定是基督徒，伊嘛无一定是基督徒，所以嘛无代表讲有十字架做宗派的所在就是教会。所以咱来看，教会敢有需要放一个十字架伫顶面？咱过去咱的历史就有必要。毋过有一寡地区，伊因为即个航空的规定，还是有一寡地区伊为着要有一寡特殊的情形，伊无足明显放一个亲像咱的教会安尼伫顶面放一个十字架。毋过即个教会伊嘛是真有幸有一群人伫遐厝的，所以咱嘛袂当讲伊无放十字架，伊就毋是教会。搁倒有十字架，搁倒有十字架，咱就知影，迄个救护站也有十字架，红十字花，红十字花嘛有十字架做记号。当然，这拢毋是教会。所以牧师甲咱大家讲，毋是有十字架的所在就是教会。有一个故事，迄是我伫蒲公英的这本杂志顶面看到。有一摆，有一个住伫美国南边的一个基督徒，伊是黑人伊是黑人，伊到伫美国纽约去遐办公，到伫礼拜日，伊知影伊是一个基督徒，伊也就是一个教会聚会，所以当伊离开饭店，伫四周围的路安尼行时阵，伊看到有一间教会。迄教会起甲非常的壮观，真水。迄个教会顶面十字架真大基，而且头前嘛真侪人排队要入去来做礼拜。所以即个基督徒呢，也甲人做礼拜，准备时间到，要去来做礼拜。毋过当伊排，当伊排到伊的时阵，门口的迄个招待的人就甲伊讲，看到伊就甲伊讲。先生真歹势，阮的教会是白人的教会，阮遮无接纳恁黑人有色的人种来到伫咱的中间，所以真歹势。即阵伊的心有够艰苦，是安怎？即间教会无都接纳我来做礼拜，所以即个做事负责的黑人，伊非常的失望。伊头咧咧，就往即个教会楼梯踮安尼行落来的时阵，伊实在真伤心。毋过当伊行到伫咧楼梯，当要行到楼骹的时阵，伊看到一个人伫咧楼梯的边仔，嘛是跪遐。伊安尼目睭安尼甲看一下，讲迄个人面色的，你搁真少搁来看一下，该不会？是我想的迄个人吧？伊就甲伊问讲：先生，请问你是迄个人？举头甲伊看讲，对。你讲我是啥物人？我就是你心内所想的迄个人。你看到是耶稣。伊甲耶稣问讲：耶稣，你既然你徛伫即个所在，你哪会无入去？这个阵耶稣甲伊回答讲：因为我甲你共款啊。我嘛是去互赶出来。这个故事虽然毋是一个真实的故事，是一个比喻的故事，不过透过这个故事，我想要甲咱讲，毋是有插十字架的所在，就是主的教会。教会爱有真济的内涵、文化、甲信仰伫内面，佮有时咱会带着人的成见。人的限制，人对利益的一种足主观的看法，来限制有人来正做内面得救的一群主。这个故事甲咱讲，毋是有十字架的所在，就是教会。所以有人本身笑讲若是有插十字架的所在，就是教会安尼这个所在上济，安尼这敢是教会？这毋是，这个所在是啥？广播，第三，教会嘛毋是一个俱乐部。虽然教会有人来当作是一个休困休闲的所在，有人认为讲来教会听圣歌推唱遮尔好听的诗歌，有人感觉来教会会当得到这个振奋人心，
而且有当时用咱个世代里面受到安慰的感觉，哇，来到教会足好，甚至有人来到教会来遮交朋友，嘛是一个真好的场所。虽然教会有遮功能，教会甲拄则讲的遮功能嘛是有包括内面，教会嘛有交易的功能，不过这并是教会的全部。如果你若认为教会只有安尼就是全部，安尼你就是甲教会当做俱乐部。什么是俱乐部？俱乐部就是按照收费的多少，还是看你有纳钱无纳钱，看你敢是伊的会员，你就会当来有无共款的服务。亲像咱做会员机共款，吼，你伫机场，你若是有某一个单位的即个信用卡是你一个会员，你伫咧等会员机的时阵，你就有迄个无共款的对待你有的人去贵宾室，有的人咧，伊就去迄大厅甲人做等。坐无人机诶，较少钱诶去坐经济舱，较侪钱诶去坐商务舱。一个俱乐部，可能不嘛是共款，照收费诶多少嘛有甲会员分做几个A 级、B 级、C 级才会等级诶。毋过伫教会敢会当安尼？伫教会绝对无温顺安尼。教会绝对袂当安尼，一主诶教会所有每项都是平等。因为咱拢是啥？拢是兄弟姊妹。来，咱做来讲，大家拢是兄弟姊妹。伫主内无分大小，甚至主耶稣甲伊的学生，伊在咧争论什么人要做大，伊甲真明确甲伊警告讲，恁什么人要做大，就要先做人的事，做人的车用。所以兄弟姊妹。咱伫教会内面，逐个人无分大小。教会是俱乐部，是看你奉献的多少，你就会当享受无共款的服务。即毋是讲你奉献较济，你讲话较大声，你会当要求这要求迄。袂当讲你无奉献，你就安尼真歹势。你来到伫教会，你袂当来参加啥物？教会毋是安尼。伫双语的良医系统内面，有甲咱讲。最终的目的就是要训练再生三价。什么是再生三价？再生三价就是训练你会当去生，会当去判，就是互接受训练的人会当来正做分图。伊头前第一关就是咱拄则看迄个图讲，就是报道，报道引带新的人入来，互即个新人。咱的教会内面接受栽培，互伊的信仰大汉。伊原本是食面的，到尾训练伊真做食着饭的，而且伊原本是一个消费，原本是一个消费者，就是伊个消费者其实是叫做享受，享受咱的教会的姊妹对伊的疼，享受咱对伊的关怀，享受咱所领受的对伊的奉献，甲伊的服侍，安尼一开始伊拢享受嘛紧。佮到尾当伊接受安尼的训练，伊到尾真做一个门徒了后，伊就爱囝领受着呼召，真做一个再生产者，就是真做一个传达救恩的生产者，毋是永久拢伫遐做消费者。所以教会毋是俱乐部。好，过来咱来看，拄则咱有看3项教会是啥物？简单学习一下教会是啥物？教会是建筑本，第二是插是义的所在，第三教会是俱乐部。安尼过来，咱来看教会是啥物？安尼教会应该是啥物？咱咧讲教会是啥物的时阵，咱来讲咱对伊的期待、原的标准、高标是啥物？教会应该是啥物？教会第一，教会应该是耶稣的身躯。第二。教会应该爱建立信徒对伊的信仰告白，你是基督，你是仰望上帝影即个基础的对面。第三，教会是一个重视属灵精神的团体。这拄好来回应拄则咱讲的迄3项，啥物毋是教会？好，第一项，教会是耶稣的身体。咱拄则讲，教会毋是一个建筑物，安尼教会是啥物？教会是耶稣的身躯。这个讲。基督是教会的头，教会是基督，
的身躯。基督徒伫主的内面，互相彼此食做肢体。安尼，咱就伫教会内面，咱互相来食做肢体。肢体的意思就是，主要所伊就是即个葡萄树的分，即个主体，咱每一样拢是肢体。耶稣讲，恁着结连伫我，恁才会当做相同。咱若是离开主耶稣，咱就袂会做啥物。所以咱绝对袂当离开主耶稣。咱肢体互相爱相敬，咱的肢体互相嘛爱相帮赞。所以这就是肢体的重要。咱来互相食做肢体。所以教会就是指遐个信耶稣的人。来，咱做来讲，教会就是指信耶稣的人。信耶稣的人就是教会。所以，当咱领受呼召，咱即群信耶稣的人，咱食做教会了后，你就是教会，伊嘛是教会。安尼，咱无论受主的呼召去到逐个所在，无论你是伫你的家庭，无论你是伫你的公司，无论你是你的社区，还是你伫你朋友的人际关系内面，你的朋友圈内面，还是你踮伫你所踮伫的社团内面。你就是教会，这间教会是你甲三位一体的上帝做伙起造的教会，所以你免感觉孤单，因为你是三位一体上帝所建立的教会。所以咱感谢主，咱就是教会。来去教会是变成是一个个别，耶稣是基督，是演化上帝的影的基础的顶面。咱来吟唱圣诗165首教会独一的地基的这首的诗歌。即句话讲，教会独一的地基就是我的救主耶稣。教会地基就是救主耶稣，毋是别人。教会独一的地基就是救主耶稣，毋是别人。咱今日所看即段圣经的记载，就是讲，耶稣伊问这学生，家己讲，人讲我是啥物？伊等这学生来回答讲，有人讲你是以利亚，有人讲你是先知，有人讲你是啥物人？耶稣等因这人拢回答了后，伊搁问伊讲，好，安尼恁来讲我是啥？恁讲我是啥？即阵耶稣的大地主彼得赶紧回答讲，你就是基督，是永活上帝的囝。即阵耶稣听了非常欢喜，而且伊就马上来祝福，伊就来讲，以后教会要起在伫你的顶面。伊来讲，你是彼得，是石盘，而这石盘顶面我要起造我的教会。所以后代的人有人认为讲，彼得伊就是即个教会的石盘。搁在伫我的信仰，我感觉毋是，我只要提醒下你。彼得伊毋是教会的石盘，只有啥才是耶稣才是。咱毋通互即句话来误导，也是讲互其他的即个无正确的解说来误导即句话。我无认为耶稣是甲教会起在伫彼得个人的身上的理由，就是讲，咱无希望讲甲一个人神格化。咱毋通讲什么人迄个什么神，亲像有人讲，恁台湾市长什么神？我从来我袂讲即句话我袂讲什么神，咱绝对袂当甲一个人当作是神，当作是偶像，你这样来崇拜。咱知影只要是人拢有软弱，只要是人拢有伊欠缺的时阵，所以毋通讲迄个人是什么神，安尼落入迄个神格化偶像崇拜内面。所以我认为即句话就是讲，耶稣是甲教会起在伫彼得所讲的信仰个别，即句话顶面就是伊讲的，你是基督，是永活上帝的囝。听清楚哦，耶稣就甲教会起在伫彼得所讲的话，是彼得伊的身躯顶面。虽然现在有真侪天主教因的友，但是你看因的迄彩绘玻璃有无？你有看到？你若是以后你注意看，若是有看到遐人物人的
然后中间有人摕一支锁匙的，你注意来看，迄就是彼得。哦，就是讲彼得就是将来掌管天国的锁匙的迄个。哦，不过我袂认为，这基督就是甲教会起在伫彼得的身躯顶，是起在伫伊的信仰个背。好，安尼我安尼讲就是，希望咱大家每一礼拜当咱咧做信仰个背的时阵，咱就是讲耶稣就是基督，是因我上帝囝。当我咧做信仰个背的时阵，教会就起在伫我的顶面，阿妹。所以，当你要讲做一间教会的时阵，当你要讲做主的运道的时阵，你就是爱时常宣告你的信仰告白。今仔日教会的意义，毋是在于外口有神的无是物件。哦，咱毋免去争论遐更重要迄种的关系。其实咱到伫欧洲的时阵，我看有一间教会外面无是物件，不过因教会的内部有一个足大机的是物件，因就是伫因的伫即个教会因的天花板的顶面天花板的顶面用一个交叉，足大机的交叉，所以咧教会礼拜你着抬头看，你着看足大机的事件伫天花板的顶面。其实要紧的信仰，毋是在你咧看会到的物件，信仰在伫啥？看袂到的较要紧，在伫你的心，在伫你的心，迄个是最要紧的。再来，教会毋是俱乐部，安尼是啥？伊是一个信仰的团体，而且伊是一个讲述属灵精神的团体。出埃及内面有讲到，出埃及内面有讲到，当以色列人因面对当时的环境的时阵，因爱面对四周围足侪只外族对敌因的攻击。当因要面对这攻击的时阵，因需要防重重大。咱看到迄时，摩西兴起本来为领袖，无论是摩西、约书亚、加勒，还是甚至后来兴起的这士师，拢带领以色列百姓，而且来做见证。其中有一个咱真熟悉、咱非常熟的故事，就是当因以色列百姓要面对这阿玛勒这外族来攻打因的时阵，伊就摩西吩咐约书亚率领勇士去甲因交战。过迄阵摩西咧，带阿伦甲红衣去山顶，去遐创啊？去遐创啊？去遐祈祷，伊毋是去遐和尚观辅导，伊是去遐祈祷，伊是去遐有任务的。咱看到因遮人，伊是互相三分工，三帮战的。以色列百姓因得胜的秘诀，而且咱看到就是这八字。来，咱做来读一下这八字。来，分工合作，同心协力。因是安怎分工合作的？因是安怎同心协力的？就是约书亚迄阵当少年，当勇壮，伊带领这军队勇士去前线相战。过咧，即阵摩西也已经年岁大，又甲阿伦后裔，伊个伫山顶祈祷。咱嘛看到即个故事，咱知影，当摩西伊的手举起来时阵，以色列人就去唱。毋过咱人做受软弱，手举久会安怎？会酸。当伊的手酸放落来时阵，阿玛勒人得胜。所以迄阵咱看阿伦后裔，赶紧抱石头来到伊的边仔，甲伊的手来提起来。把手来提起来所以当咱看到这时，咱就知影，这就是战赢的秘诀。独独我靠约书亚，以色列百姓无法度取得胜利。若是我靠这个摩西，因拢伫遐祈祷尔，拢无征战，拢敢伫遐祈祷尔，嘛无法度取得胜利。需要分工合作。共款伫从主的描述设立的教会嘛是共款。每一人伊无共款的运，领受上帝无共款的运势。上帝将伊的运道高化，互无共款的人。有人有祈祷的运势，有人有服侍的运势，有人有唱歌的运势，有人有做工的运势，有人有做东做西，变东变西，有做创意的运势。上帝引用这个运势，就是互教会得菜得主，这个是叫做得分工合作，同心协力。当然，咱知影
当以色列百姓面对这个征战的时阵，这场的战争毋是一摆就赢。咱看着圣经所讲的，就是当因这个征战的时阵，因一直不断遭受这亚玛力人对因的这种的攻击。不过咱知影，因每一届拢靠着主的名来赢过征战。同款，咱伫主的教会嘛是同款。以色列百姓需要面对亚玛力的这个民族对因的挑战。同款，教会今仔日嘛是同款，我都拆面。伫即个世代有侪对伫教会的挑战，有时当咱面对的挑战，是对外口的社会来，外口社会来对咱的挑战；有时是对伫即个信仰的争端的挑战；有时是对社会的价值观的挑战；有时是面对咱对真理的挑战。还即位所讲一句，当你若有读圣经。咱明白上帝话愈深了后，你就知影要安怎来分辨，啥物是咱爱徛的。牧师的信仰就是圣经所讲的，有讲圣经所记载，我是中心教会的教士来开帖来分享。但圣经无讲的，我也袂讲。圣经无讲安尼甲圣经一倒点的解说，我嘛绝对袂甲你讲，迄是真。所以咱爱徛伫即个时代的中间，爱知影要咱分辨。啥物款是真，所以当咱教会面对这个挑战的时阵，咱来求主帮助咱起来。咱活伫这个世代，咱讲咱是教会啦，你朋友会甲你讲，哇，你是教会啦无？伊甲你讲，你是教会啦，你教会你做啥物？当你的朋友甲你讲你是教会人，咱嘛认为咱是教会人。教会人，咱讲咱就是属耶稣的人。求主帮助咱，就爱知影什么是教会，因为耶稣就是教会。入捌咱民主的内面，基督内面，咱是遗体，咱就按彼此相听，互相体恤，来去做每一个人的生命。咱绝对无用阮世俗的标准，迄套的标准，摕来伫教会内面，互教会产生内乱，互教会产生分裂，而且。教会嘛爱一直不断宣告，耶稣就是基督，是永活上帝的囝，即句信仰告白，而且爱准备随时面对一直出现，甲咱搅咱的对立，同心协力来拍赢这场上帝的征战。亲爱兄弟，毋知牧师今仔日安尼讲，有帮助咱大家较了解教会是啥物？希望咱了解教会是啥物了后，咱就知影要安怎来面对这个世代，对每一间教会，还是每一个信徒的挑战。最后，如果耶稣搁一摆甲你问讲，你来讲我是啥？你讲我是啥？咱要安怎回应？咱就会当安尼讲，耶稣就是教会。是基督，是永活上帝的囝。来，咱做来讲吼，来，耶稣就是教会，是基督，是永活上帝的囝。这就是咱的信仰告白。你看，当彼得伊告白即句信仰告白了后，耶稣就甲教会记载伫伊的身世命。共款。如果咱若是咱若是共款，就彼得安尼来信仰告白了后，咱也就是教会。教会总共一句，就是每一个人，你代表教会，你也就是教会。咱同先做来祈祷。亲爱是阮，互阮正人的分开阮的主，阮感谢你，你为了阮牺牲你所有一切，去杀天顶荣华的宝座。道成肉体，真做人，有人的形象反射，真做阮的兄弟，甚至为着阮来定死是价顶，真做阮的救主。主啊，甲你真做教会，你所代表的就是救恩，你所启示的就是这个世界需要有教会牺牲奉献，才会当完成福音的大使命。但白上帝，阮感谢你，互阮每一个信徒
互阮每一个信徒也领受即个教会起造要紧的秘诀，以及真实的意义，就是在伫阮的生命顶面，阮会安尼告别讲，耶稣你就是基督，耶稣你就是教会，也愿教会起在伫我的生命顶面，愿主帮助阮，奉你的名，愿精心诚意安尼祈祷，愿你的名伫我的生命顶面来得到彰显，愿你的名伫阮兄弟姊妹每一个人，互着阮。去各所在起造荣耀你的教会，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